在我国，越来越多的人罹患肝脏疾病。据调查统计，每12个人中就有一人得病。肝脏原本是我们身体中最大的消化腺，也是新陈代谢最旺盛的器官。如果肝脏出了问题，那么身体内部的营养物质代谢也会出现问题，严重的还会影响血糖、血脂，甚至危及生命。那我们生活中要怎样保护肝脏健康呢？下面五件事你要经常做。一、喝酒别过量。虽说小酒怡情，大酒伤身，但是很多朋友还在嗜酒如命，殊不知过量的饮酒对肝脏的伤害非常大。因为喝进身体中的酒精几乎都是由肝脏代谢的，如果男性每天饮酒量超过75克，女性超过50克，即使是低度数的白酒也会对身体造成损伤。建议能少喝时一定要少喝，而每天足量饮水。中国居民膳食指南要求我们每天饮水量保持在1500到1700毫升，因为足量的饮水可以帮助我们身体及时代谢废物，减轻各个脏器的负担。尤其是早上起床后一定要及时喝一杯白开水，这样可以帮助身体快速补充水分，还能促进排便，有利于毒素的排出。三、不吃夜宵少熬夜。现在很多年轻人避免不了要熬夜，不管是因为工作加班，还是因为应酬，再或者是玩手机刷微博，总之能11点之前入睡的年轻人少之又少。俗话说熬夜伤肝，如果这个时候你再来一顿夜宵，那更是给肝脏带来巨大负担了。另外肝通木，如果经常用盐，那么也对肝脏造成一定的损伤。四、定期打疫苗。甲肝和乙肝是病毒造成的肝脏疾病，而乙肝又是导致肝癌的最危险因素，所以定期打疫苗是非常有必要的。同时性生活时也要注意对方的健康状况，避免通过血液或是体液传播病毒。五、谨慎使用中草药。在很多人的观念里，中草药是最没有毒副作用的，可以长期食用。实际上中草药已经成为中国药物性肝损伤的第二大原因，如果没有特殊需求，能少吃就少吃，能不吃就不吃，毕竟是药三分毒。以上这五条你能做到吗？如果坚持做下来，相信你的肝脏会越来越好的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